来个老虎虾，如果我能吸出来的话，老公说明天给我买个10斤的大虾，去掉1斤的大头。如果我能吸出来，你们能不能给我个爱心，然后老公明天给我买个10斤的大虾，沾点这个佐料啊，我拼了啊。一定要给我来个小红心啊，太不容易了，嘴巴都细麻了。超级超级的香。脱骨猪爪，酱板小甲鱼，你们要的加长版啊，这个是没加热的。